各位长官，大家好，我是亚东医院蔡清荣副护理长。很荣幸有机会与大家分享这次的 COVID-19 的疫情。那我将会用大概15分钟的时间跟大家分享我们在这波疫情当中内科加护病房照顾 COVID-19 的病人的个心路历程及一个那个分享这样子。那这是我的大纲哈，会分为以下这些的主题。那在从去年的2020年到2021年的时候呢，新冠肺炎迅速在全世界无国界的蔓延，那造成人心惶惶。所以我们在从事医疗人员的第一线的时候，其实已经有2.18亿的人受到感染，452万人因此而死于新型传染病的疾病。那医护人员站在第一线，其实是会面临连续的恐惧。那我们如何去坚守这个医业的誓言跟冲击？我们要去了解医护人员的压力的来源，所以我们要如何去疏导跟疏压，那给予最好的支持，那我们才能够让医护人员才让这波疫情可以降到最低，让危机化为转机。那这个是我们在2020年的一个做一个超前部署，因为疫情刚爆发的时候呢，我们在 F1、F2 区的实床，目前的改造前跟改造后，还有就是呼吸器在把它移到病室外支的一个的转变，那还有就是我们在病室内做一个微风的那个负压抽吸的电风扇。那以下我会用一个简短的影片为大家做一个介绍。那这是我们内科加护病房，那进来的时候这里是我们 F2 区的实床区。那原本在改造之前呢，病室跟护理站是有相通性的，并没有做一个隔间。那在改造之前呢都是连通性的。那在改造之后呢，我们帮护理站分成为污染区跟次污染区，还有一个准备区。那可以看到画面，我们都已经把隔间都做起来了。那呼吸器的面板也从病室内拉到病室外里面，提供呼吸治疗师跟医师可以随时做一个病人呼吸器的调整，不需要再进入到病室里面。那在员工的超前部署里面，我们请到了感管师现场亲临指导我们做一个防护衣的穿脱这个训练，那指导我们的防护衣是不是在穿脱上是有一些问题是没有注意到的。那也会拉到病室里面代替同仁做一个卸除了装备的演练。那在情境方面的话呢，我们在去年做了一系列的演练，包含急诊到加护病房、外院到加护病房，还有甚至院区内的病人要到加护病房的演练。这个动线规划我们其实做了一系列的准备，依据病人的一些需要的侵入性检查，用安宁的方式，还有我们用防护罩的方式帮忙做插管的动作。那在做一个侵入性检查的时候，我们也是直接做这个执行。那在照顾病人的方面的话，我们就在里面帮忙病人做一个沐浴、翻身跟洗澡的动作。当病人的病况比较稳定的时候呢，我们建议家属到病室的外面用幽灵门窗的方式，还有三讯通信的产品上市，跟家属跟还有病人做一个连续上的沟通，给予他的心理支持。那以上这是我们去年在做的一个超前部署的一个方式。那我们为什么要做超前部署呢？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国外的疫情还有同仁的心理压力，我们在做这些方面的话，其实主要目的是要保护个人，主要是要保护医院的同仁的一个的安全。那我们了解同仁的一个心理压力的时候，主要会分为心理、生理跟其他的部分。那在心理的部分，其实会观察到同仁的情绪比较容易动怒，然后他的情绪会一直保持在紧张的状态，那可能会比较没有办法好好入睡，可能睡来的时候会跟我说学姐我又睡来翻来翻去没有办法好好睡觉。那他会担心自己可能会撑不下去，可能是因为当我们在照顾重症病人的时候，病人都才刚进来，他其实病况其实不是那么的稳定，然后本身又要穿着全套的防护衣进去，他可能体力上会有时候会支撑不下去，要至少穿2-3个小时才会再走出来。那对于疾病的恐惧，是因为目前的病毒一直不断的在精进，那担心自己的防护力是没有办法足以面对现在的病毒。那出现疑似感染症状，可能是自己可能突然出现会有一些咳嗽啊感冒症状，就会怀疑自己是不是有
被染疫的可能。那家人跟支持跟亲友的不支持，是因为我们都站在防疫的第一线，家人跟亲友是会担心的我们的安危。那在生理的部分的话呢，因为我们穿着防护衣的时间非常的长，会造成身体的闷热，还有皮肤上的容易出现湿疹跟过敏的现象。那如果说我们在穿着防护衣，如果说想要喝水或是上个厕所或是要吃东西的话呢，都会受到限制，我们必须要卸除身上的防护装备，把手洗干净了，我们才能够进行到这些解决到民生需求。那戴 N95 的时间其实也大概至少要12个钟头以上，容易造成鼻梁的压痕、压伤跟压痛，那这也是造成同仁上一个心理的问题。那因为我们都穿的防护衣，会戴成很多层的手套，当我们都已经穿过两三个小时之后呢，手套的里面都已经有的它夹杂的汗水，当你脱掉最后一层手套的时候，其实汗水都是跟着手套一起都往下滴下来，所以手容易变成皱皱跟泛白的样子。那为什么会出潮，是因为我们都脱完隔离衣之后，我们会去洗手再压酒精，所以就会造成医护人员的手都会容易出现粗糙跟干裂的状态。那在其他的部分的话呢，我们的社交限制可能会被受限制，会被隔离，那可能你担心你自己回家之后会传染给自己的家人，或者是说我在国跟家人同住，我没有其他地方可以跟家人做个隔阂，或者是说现场我没有办法准解决变得一些的心理的问题。那在今年这段期间疫情爆发的时候呢，我们做了一个大量的病人的一个照顾。那以下这段影片呢，我会跟大家稍微介绍说我们照顾 COVID-19 的病床一个实况记录，包含就是我们环境的一个 all in 的状态，然后照护的整个过程，还有各科团队的合作，还有我们运用的一些通讯软体的跟病人的跟病家做一个连结。那还有就是很感谢各地防疫物资的一个爱心来捐赠，然后就是我们怎么样去清洁这些公共的环境。在这波疫情里面，其实来得太快也来得太突然了。那新北我们一下子承接了58桩的重症的加护病房的病人，那在 F2 区在不到一周就已经开满收治整个10个病人，现在在这个环境看到上是我们的 F1 区的20床，原本的工作环境就是护理人员是着工作服的状态，现在都要改成着兔宝宝全套的装备。那我们原本是工时是8小时的时间，现在也因为疫情的关系改成12小时的状态，现在看长了，本来应该看得到护理人员都在环境里面走来走去照顾的病人，现在都是着全套，然后其他的人都要退到外面去。我们的那个外面的工作环境是由公务人员在12小时之内呢建造一个外面的环境的干净区跟工作的休息区，那在这里面的话只剩下我们医护人员着全套照顾病人这样子。那这个画面看得到的话，是我们在防护罩里面帮病人做一个插管的一个练习的动作。那从急诊确诊病人上来，顺便确诊一个流程的演练。然后再来就是看到 RT， 他在防护罩里面指导我们，教我们在病人要脱离呼吸器的时候怎么移出气管内管，以防我们再做一个攀建的动作。那这个画面就是我们在公务人员在12小时内建造外面的一个休息的干净区的地方。那当病人他需要做气管内管插管的时候，我们会用电子喉头镜跟防护罩的方式，那麻醉科人员会在 standby 在外面给我们最大一个支援。那呼吸治疗师他会在面板门在病室外来调整呼吸器的一个面板，那调成最好的一个 PEEP 的状态，以防病人会有 pneumothorax 的现象。那有需要的时候，医生也会在病室内执行一个支气管镜的检查，那我们也会协助 X 光师在病室内一起放置 X 光片，然后以供病人可以做一个 X 光的判读。那当病人氧合不好的时候呢，我们会请 ECMO 小组来前来评估，来放置 VV ECMO 一个治疗。那如果说病人需要胃镜做的检查的话，肠胃科医师也会进来做一个胃镜的检查。当病人没有办法脱离呼吸器的时候呢，我们也是在现场杯塞直接执行 OK trachea 的技术。当病人可以脱离呼吸器的时候呢，就像如同刚刚讲的，防风面罩的话，把那个管子拔掉。然后再来这画面，就是我们护理师跟清洁人员一起跟个打扫环境的日常哈。那我们就是会一些用漂白水的方式帮地板做一个交叉的清洁，帮忙拖地，然后收拾垃圾。那在这画面看到的话，是因为病人的血氧不好，我们要帮病人执行做一个 prolong 的动作。那现场的医护人员总共要5位，那由医师帮忙
负责付了气管内管，然后就把病人翻身过来，再做病个，再帮病人做一个整理。那这就是护理师照顾的日常，有那个叶克膜的治疗。然后再看到的画面就是我们在病室外面直接做交班的动作，然后告诉他目前病人一个执行的状况，然后检查病人目前身上的皮肤，帮病人整理身上 不舒服的状态。然后我们也会把仪器拉到病室外面，可以调整那个药物的剂量，帮病人做一个阴袋的筛选，甚至调整呼吸器的一个设定。那当病人有需要做一个电脑断层的检查的时候呢，我们会号召医护人员，然后帮病人做好一个外出的动作，带足了生理监视器还有他所需要的药物，那我们就会帮他跟检查室联络好，然后送到病人到单位去。那当病人的状况比较稳定之后呢，我们会用视讯的方式跟家属做一个沟通，让远方的家属可以看到目前病人的状态，给予他支持的心理的个打造，让他不要觉得说他只有他一个人在病室里面。那以下这画面看得到，是我们都长时间穿着兔宝宝装，其实每位护理师脱除的一些防护装备的话呢，全身都是湿透的，那脸上的压痕呢也都会久久没有办法散去，因为 N95 戴的时间是过长的。那最后我们就是在休息的状态下才让这些压痕慢慢的减退。那看到这个就是时间的压那个皮肤的压痕，然后手套让他那个皮肤造成那个皱皱的伤痕这样子。那最后就是很感谢，就是防疫物资的远方的一些爱心人士的捐赠，让我们在防疫的前线其实是不孤单的，让知道我们在这边是后面有很大的强后的支持的我们，很谢谢大家的一些对我们的感的帮忙。那在这个外墙上的话，其实它有很多家人跟护理的同仁或是医疗界的同仁写了很多卡片给我们加油打气。那我们知道说，其实我们在这个地方其实不是只有我们在自己努力而已，其实外面有很多人在默默在替我们帮忙，给我们支持。那最后就是希望说在这个疫情当中，我们可以赶快让疫情渐渐落幕，我们对抗的是病毒，那可以大家都能够加油。好，那看完这个影片之后呢，我们大概稍微整理一下，就是我们心路历程，大概医护人员面对到哪些压力，可能就是穿着那个防护装备的密不透风齁，才会让我们这个整个身体都造成不适。那还有就是我们原本的上个是八小时的自的班别，然后现在直接没有人改成十二小时自，就分仓分流分成 AB 组的状态。那可能担心病人状态恶化，没有办法处理病人的一个悲伤的情绪，因为病人都处于在一个一人迷失的病室里面，没有办法看到自己的家人。那我们就只好用手机的方式，让他可以跟远方的家属做一个视讯的沟通。那再来就是可能根据一些文献，我们再做了以下几点的方式，让同仁做一个纾压的方法。那第一个就是我们一开始的时候会先找有志愿者可以要照顾 COVID-19 的病人，然后用群组的方式先询问大家的意愿。那再来就是当大家都已经确认要照顾 COVID-19 的病人的时候，我们就做足我们应该给予的防护装备，例如说PAPR 的一个指导教学，那还有就是我们的那个穿脱隔离衣的一个演练，还有一个就是防护动线的装备。那再来就是我们要在 meeting 的时候跟大家告诉说目前的国外的一些治疗跟一个新的知识的内容。然后再来的话就是最重要就是同仁的相互鼓励，那我们院方有设置一个心理咨商站。那还有就是我们要提供一些宿舍，因为很多人都是跟家人住在一起，担心自己染疫，所以我们就在群组上面有提供一些表单，可以提供我们的医护人员去做一个填写，那告知说目前大概住的防疫旅馆的一个 的人数的方面可以提供我们去，那还有这些宿舍。那再来的话就是给予正向支持，刚刚在外面有讲到，就是说有很多外界的给予的我们加油打气声，写很多鼓励的话，那还有就是国小的学生做一个影片表达对我们的一个前线的感谢。那其实在这波疫情的
的当中，我们护理师其实是不孤单，因为我们是最坚强的后盾的一员。那病人其实也不孤单，因为我们是用温柔坚定的方式照顾你们跟守护你们。那我们就是一起对抗病毒，看能不能够恢复以往的生活。那这是我的报告，谢谢大家。